为什么女人不敢让男人喝秋梨膏呢？老话说，梨膏是个宝，男人少不了。让老公喝了1个月的秋梨膏，不敢再让他多喝了，结果忍不住又买了10罐。不仅是价格实惠，更重要的，这是今年第1批秋梨膏。过了这个时节，你就再也喝不到这么好的梨膏了。我们都是选用中国梨豆之乡、安徽砀山的精品苏梨，再搭配优质枇杷果、罗汉果、百合、菊花等优质食材，10斤优质原料才能出这么1罐膏，而且每罐都是现做现发的。这样做出来的膏色泽透亮，能拉丝，一进口满满的枇杷和梨的果香，营养又健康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，喝着都特别不错。早晚来1杯，一整天都很舒服。而且现在活动力度还大，喜欢的朋友赶紧多囤一点。别红糖姜枣茶馆用1万倍的枇杷秋梨膏来了。俗话说，黄金万两不如梨膏一勺。这是今年刚熬制的秋梨膏，过了这个时节，你就喝不到这么好的枇杷秋梨膏了。现在下单不到1杯奶茶钱，够全家喝半年了。里面含有枇杷果、秋梨、菊花、罗汉果、百合、甘草等8种原料，是坚持按古法手工72小时熬制而成的，真的喝得到的正宗口感。现在刚入秋，建议每天早晚来1杯，好喝又健康。关键现在厂家直接发货，有需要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了。入秋过后，如果一个男人开始每天喝1杯枇杷秋梨膏，说明你已经懂得了真正爱自己的方式，这是男人的好搭档。它的配料表只有枇杷果、秋梨、百合、蜂蜜、甘草、罗汉果跟玉竹，不添加香精、色素、防腐剂，温水冲泡或者直接吃都可以。一入口是满满的草本清香，喉咙里是润润的。它里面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，30岁以上的男人常喝真的非常好。为了自己和家人，赶紧多准备一点吧。